欢迎收看12月25号的生活气象。今天呢，可以看到呢，现在我们从1个礼拜之前就已经有开始准备圣诞节的备版了，而今天呢，就是我们的圣诞假期了。其实没有啦，就是晚上可以跟大家呢朋友啊去 party 哦。那么今天呢，其实应该还蛮有圣诞节的气氛，因为温度上面有稍微降低了，因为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呢，今天各地区呢在清晨跟傍晚时候呢，温度都是比较偏低的，特别呢是中部以北的地区呢，低温方面只有来到15度，观众朋友要注重好保暖的工作哦。那么南部以东部地区呢，在高温上面也都是比较偏凉的，16到23度，南部地区呢一整天是比较舒适的18到26度。那么要特别留意呢，北部以及中部地区早晚温度的差距是比较大一点了，所以晚上呢如果出去玩的时候呢，别忘了要多加一件外套哦。那么在降雨的情形呢，我们透过降雨几率来关心一下。今天同样呢是在北部以及东半部地区呢，跟其他地区比起来呢，降雨几率是稍微比较偏高，但是也可以看到呢，这个降雨的指数呢，其实是还是比较低的，只有来到20%以及30%。主要呢，如果是有吹东北风呢，将一些外海的水汽吹进来呢，才有可能呢下一些短暂性的飘雨的情形。所以降雨的情形呢，其实并不明显哦。观众朋友呢，外出的时候就不用太担心了。不过呢，晚上因为入夜的时候呢，温度上面会比较偏低。如果观众朋友呢，一定相信呢，都会围个围巾啊，而且冬天有围巾就特别有气氛、有感觉，是不是呢？但是呢，要如何保养我们的围巾呢？在清洗的方式就很重要了。第一个呢，像是呢，如果你的材质啊，是毛料的材质，来，我先给大家看一下，像是这种的有没有？就是比较毛呢的材质，然后或者是针织啊，比较厚一点的深色的这种呢，其实呢这些围巾啊，其实要好好保养哦，因为这些材质呢都非常的怕热，所以呢第一个就是不能用热水清洗，第二个也不要拿进烘衣机里面去哦，不然呢它就会缩水，这样下次围的时候想说，怎么小一条？是小朋友的吗？其实不是。那么另外呢，像我们围在脖子上啊，要有一种舒适柔软的感觉的话，就可以用柔软巾让它轻拍浸泡在里面呢，会对我们的毛料呢、围巾呢会比较好一点点哦。第三个呢，就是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这个围巾啊，如果你要脱水的时候，尽量呢一定要选择呢慢速脱水，就是要减低它的速度，因为如果突然转得太快的话呢，可能很容易造成我们的围巾的变形，这样子围起来就没有感觉咯。所以观众朋友一定要注重好这些小细节咯，就可以让我们的围巾呢寿命更长久咯。以上呢就今天的生活气象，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